早安，今天是会考第一天，同时也是周末假期，天气状况如何呢？带您一起来关注。其实今天天气依旧跟昨天一样，是非常的炎热，而各地的高温普遍会来到31度以上，其中大台北还有中南部的高温可以来到33至35度，尤其是南部的近山区，局部还有可能会飙到36度左右。所以待会外出的话，一定要记得适时的防晒，并且要补充水分。另外，各地的低温是24到27度之间，最高温的分布图带您一起来关注的是全台高温都是30度以上的天气。那么在中南部的话，会是34到35度之间，北部跟东半部是31度到33度，而外岛的澎湖高温是30度，金门的话31度，马祖大概是28度左右。降雨趋势要特别了解到的是，在今天午后的部分呢，这个天气会有一些的变化。由于是因为环境吹偏南到西南风，今天到上午中南部沿海是会有零星的降雨，但是呢，白天的话大约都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形态。中午过后的话就要特别注意了，如果有要到山区活动的安排的话，要注意的是有局部对流的发展，有可能会降雨哦。而且这个雨势会一直影响到中部以北跟近山区的平地，还有大台北地区以及宜兰、花莲地区。下午出门的话，一定要记得带把伞来作为备用。那么明天呢，由于这个锋面位在台湾的北部的海面，所以呢，这个天气也是比较不稳定的，水汽会稍稍再增加。西半部沿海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降雨，午后对流发展旺盛，这个降雨的范围会进一步的扩大，尤其是来到北部跟宜兰各个山区，还有大雨都会有发生的状况跟可能性。那么在下周的话，整体天气是晴朗偏热，但是还是要特别留意的是，也是有可能是会有午后的局部雷雨。好，今天天气高温炎热，气象署也发布了高温资讯的警报，在今天的中午前后，高雄市是橙色灯号，也就是说有可能会有连续出现36度的高温。另外在台南的话，要特别注意是黄色灯号，也是会有36度以上的高温。提醒这两个市的朋友们要特别注意的是，要减少户外长时间的劳动活动，室内的话也要保持通风，慎防中暑。最后气象小叮咛提供给大家的是，天气非常的热，所以要多多防晒，多多喝水。中午前后还是带把伞外出吧，要慎防山区会有大雷雨。另外，平地的部分也是有可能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。另外，外岛朋友，金门、马祖是有雾的哦。待会如果要开车出门的话，要特别注意一下行车安全。以上就是这一节的气象资讯，要提供给大家。